各位朋友，有这个国内的粉丝给我发来了爆料，说浩哥，现在有一种说法，说这川普搞的这个贸易战呢，其实他就是缺钱了这个他就是想要点钱而已，来对付美国这个债务马上就要到期了。敲诈各国，这个把这美债就是到期了以后拿不出钱来，大家呢要给他宽限他这个没那么可怕这是国内的有一种说法。其实呢，我觉得说的没错川普发动这个贸易战，他就是没钱了，缺钱了，但是这家伙也是准备有枣没枣打一竿子。什么意思呢？他看看这些所谓的攒鸡毛凑胆子的这些所谓的盟国小弟们能不能这一次在威逼利诱之下结成一个联盟，就是孤立中国，让中国的经济垮掉。其实呢，他心里边也有这个打算，他是想试试水不过呢，这回呢算是踢到了铁板上了。这个中国国内呢有一大批这样的，就是我说的那样说那个60、70年代生人，然后呢到海外看到了当时美国的天堂般的情景，从那以后就跪下起不来了就这个脊椎就被抽走了。那批老公知们在川普第一届任期的时候就曾经提出过一种想法，就是要跪下让美国来保护就完了这是谁呀？这是2020年的8月30号，中国海洋大学海洋发展研究院的院长叫庞中英教授，在一场学术研讨会上抛出了一句让人瞠目结舌的话：我们应该学习日本和韩国，让美国来保护中国。这句话呢这个说出来以后全国大哗呀是吧？说这庞中英是谁呀？他怎么会说出这种丧权辱国的话呢？这个人呢，他不是什么街边随便喊个口号的这种那个老大爷，而是正八经的学术大咖。1962年12月31号生于山西，毕业于北京大学亚非研究所，拿过国际政治学博士，还在英国华威大学读过政治学和国际研究的硕士，履历更是亮眼在中国社会科学院、中国国际问题研究所干过，还在中国驻印尼大使馆当过外交官，甚至是在美国布鲁金斯学会做过访问学者。这就对上了，对吧？这就对上了。布鲁金斯学会是拿过国际开发署的钱的，是吧？不知道现在还拿不拿，咱不知道在牛津、剑桥这些顶尖学府还发表过演讲。他的研究领域主要是全球治理、国际政治经济和外交政策，写过不少书，比如说《全球治理与世界秩序》。庞中英是我国海洋大学海洋发展研究院的院长和教授，他却提出让我国学习日本和韩国，依附于美帝的言论。他主张我们应该在美帝的压力下选择屈服，成为美帝的附庸，听命于美帝的命令。这种观点令人难以接受，尤其是出自一个高知识分子之口。历史的教训应该让我们警惕，崇洋媚外的态度不仅有悖于国家利益，也有悖于国家尊严。我们应该珍惜自己的文化传统和这个按理说这样一位学者脑子应该清醒国家的立场也应该坚定吧。可是呢他那句雷人的话，使中国应该效仿日本和韩国，寻求美国的保护，来应对国际上的压力和挑战。当时呢，网友们就纷纷开骂，说这还是中国人吗？卖国贼，脑子进水了。庞中英呢这话到底有多离谱呢？他直接就踩了中国社会可以说是最敏感的那个神经了。历史的伤疤被他戳痛了。中国人对于依靠外国保护这个事儿特别敏感，
因为近代史就是一部血泪史，从1840年的鸦片战争开始，列强用枪炮轰开了中国的大门，逼着签了一堆不平等的条约，什么南京条约、马关条约、辛丑条约，割地赔款，丧权辱国，这是中国人心中永远的痛啊！列强在中国划势力范围，抢资源，欺负老百姓，那时候的中国人活的得有多憋屈啊！后来是无数的先烈抛头颅洒热血，才换来了民族独立和新中国的成立。这段历史就告诉中国人，在靠别人保护的下场就是被人踩在脚下。所以这个货一说啊，让美国保护中国，很多人的脑子里立马就蹦出了投降卖国这些词儿，气得牙根痒痒啊！而且呢，这跟现实完全不搭界。你看看中国现在是啥地位啊？用得着美国保护吗？世界第2大经济体，按照购买力来计算，是世界第1大工业经济体。GDP 甩开一堆国家，制造业、贸易、科技、军事，哪样现在不硬啊？改革开放40多年，从一穷二白走到今天，靠的就是中国人民自己一步步拼出来的。在国际上一向是坚持独立自主的外交政策，不靠谁也不怕谁。这几年中美关系紧张，美国的各种遏制打压，中国硬是顶住了，而且在5G、航天这些领域都干的是风生水起。庞中英却说要靠美国保护，这不是自己给自己脸上抹黑吗？是吧？中国都站起来了，你个老小子想让我们跪下去吗？这个民族尊严也不容挑衅。在中国，民族尊严和国家主权就是红线，对吧？庞中英这个话简直就是对民族自尊的侮辱。网上有人就贴出了抗战时期的照片说忘记历史等于背叛，祖宗的脸都被你丢尽了。中国人好不容易从屈辱中站了起来谁也不想再听到靠别人保护这种窝囊话了，对吧？既不尊重历史，也不符合现实，伤了民族的感情所以这个庞中英呢，当时是被中国的网友是喷的是体无完肤这个要学习日本和韩国，这个路子走得通吗？二战以后，日本和韩国确实是在美国的扶持下发展起来的。日本靠着美国的市场和技术，经济起飞，成了亚洲的第1个发达国家。韩国也差不多，冷战时期靠美国的援助和军事支持，搞出了所谓的汉江奇迹。其实这背后的代价也不小。日本战后签了日本安保条约，美国在日本驻军，控制了国防和外交。至今日本还得看美国的脸色，韩国就更甭提，美军基地就在家门口，军事指挥权都掌握在美国手里边，外交上也得跟着美国走，对吧？谁当总统谁倒霉谁当总统谁进监狱，这就是韩国。这模式对中国当然是行不通了，中国人口14亿，对吧？跟日本、韩国那完全不是一个量级嘛而且呢，这个国际地位也差得远中国学那俩那小东西，把这个安全交给美国，那不等于说命脉交给美国吗？是不是？而且呢，中国从来就不是战败国呀，那2个小玩意儿都是战败国呀，在冷战前沿的罪儿小国，靠美国是没办法的办法。中国可是联合国安理会的常任理事国呀，怎么可能给谁当小弟呢？对吧？美国会真心保护中国吗？日本都让他广场协议给搞垮了，失去的20-30年，中国呢？你看看现在贸易战、科技战，恨不能把中国给摁死，还保护你，是不是？当代的中国不需要谁保护。说到中国现在的实力和地位，是吧？从几个硬指标看看，你就知道了。制造业全球第1 ，GDP 按购买力算也是第1，是吧？这是实打实的实力。
疫情就更显示出来了中国当时经济正增长，供应链稳的一逼，对吧？你看看谁能比得上中国呀？当时现在华为的 5G 芯片、北斗导航还有航天领域，什么嫦娥探月、天问、上火星，中国的超高音速导弹独步全球，是不是？虽然美国现在想在芯片上卡脖子，但是呢，中国正在这个突破这种封锁，而且呢是卓有成效，对吧？所以说中国的这些公知没有脊梁怪不得人家这个常说是吧？仗义每多屠狗辈，负心多是读书人呐，对吧？这个还中国就缺的就是像艾跃进像艾教授这样的铮铮铁骨的军人，对吧？像这种没有脊梁的软骨头的公知反贼，所谓的这种教授，一定会钉在历史的耻辱柱上的。让学术自由不是胡说八道的挡箭牌说人家是个教授发表点看法咋了但是学术自由是让你表达上有空间，不受政治压迫，但不等于可以不负责任的乱说话呀。尤其是国家主权、民族尊严这种事儿上，你作为学者有点底线嘛，对不对？他不是学术探讨，而是直接抛出了一个政治主张对吧？那就是川普 1.0 时代，这家伙就贵了。说那个时候国际开发署还在，对吧？到底有多少拿美国的狗粮钱的这种中国的公知反贼还没被挖出来呀？各位，所以你看川普 2.0 时代，这都对中国发动了这个企图把中国经济给断绝绝根这是属于要把中国的根儿给绝了的这种贸易战了。中国还不把这些明显立场有问题、背景也很可疑的这种公知反贼都把它调查一下呀，是吧？点个订阅，咱们下集再聊。